Hello 大家好，我是雷哥，今天先祝大家除夕快乐。今天我们这个王者荣耀不是有开出这个神秘商店对吧，我们来抽一下六折，应该是大部分都是六折，我运了三个号都是六折。然后这个史诗级皮肤倒是挺多，我们看现在第一个第一行五个都是史诗级皮肤啊，打六折，不过这几个皮肤都不是很好看。然后我这个因为我这个 QQ 大号是英雄大部分都有了，所以说没有什么英雄可以参考。然后我们用那个小号放个区啊， QQ 号放个区。然后因为我这个小号很久没登，然后他就说好久不见，又送了一些东西给我，送了好多体验卡，这就是那个很久没登录的时候有送的啊，这还不错，就是反正你大家可以串一个区对吧，重新建一个号就知道了。那这边又重新来抽一下看一下效果，六折也是六折。我们可以看这个英雄，他这边是先是英雄排前面，然后皮肤排后面，然后史诗级的皮肤也有六个七个七个七款史诗级皮肤，八款啊，八款，还有一个韩信的，这些皮肤都不错。我们来看那个微信区的，微信区一共三个号，微信区也是六折，抽到也是六折，基本上没有看到五折的，六折。我们也看到史诗级皮肤，哇，史诗级皮肤也有七款啊，七款，那像那个貂蝉的啊都不错啊，大家抽到几折，那视频评论下留言吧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欢迎继续关注视频观众的号，我给你说这边基本上都是六折呀，六折加七款史诗级皮肤。